男人要菜系是会没有威慑力。对于男人来说，当下最流行的身材就是倒三角，但是身材应该是看整体的效果。就上半身而言，应该将腰围和胸围放在一起看，可以通过腰围和胸围的比例来判断。一、胸围小，腰围也小，腰细吗？显然很细。你说这种身材不是你想要的，那没错，但除了腰细之外，胸肌和背阔肌也没有，其他部位也有问题。二、胸围大，腰围也大，这种身材不能说不好，毕竟胸肌和腹肌都有，但看着总有一种水桶的感觉。三、胸围小，腰围大，虽然腰不细，但显然不是你想要的身材，这种情况一般都是腰部堆积脂肪过度所致。四、胸围大，腰围小，胸大腰细，这是大部分男人追求的身材了。这样的身材需要厚实的胸肌、背阔肌、健硕的手臂以及没什么赘肉的腹部。从上面我们可以看出，对腰腹部外观影响较大的是腹直肌和腹外斜肌，以及下背部的竖直肌。那么该如何训练腰腹肌群？一、腹直肌。一、把两只脚抬起大约90度的位置，身体尽量不要着地，然后用自己的双手去摸自己的脚尖，要撑直脚撞20次，休息10秒。二、这个动作其实又简单，又可以做家务，以后你家里的地板就靠它了，要去摩擦摩擦，当然要注意不能太过用力，也不要起火花，每组20次，休息10秒。三、最后这个动作会让你有点慌啊，所以一定要坚持下来，一定不要停过，如果你感觉差不多了就可以休息了。二、腹外斜肌。一、双脚保持不要动，两只手要有节奏的左右左右左右的交替摸脚的2次20次，每组结束后休息10秒，工作无阻。二、躺下，然后身体像一个大字一样坐好，两只手交替尽量让自己摸到脚面，也要做20次，休息10秒。这个动作有点小难度啊，所以要坚持下来啊。三、其实这个动作很简单，看着就会了。我们认为的标准就是用膝盖去接触小手臂，继续20次，休息10秒。这个动作很容易吧。四、接下来这个动作会对你的腰力有一定的考验，全身要用髋关节部位顶上去，量力而行哈，建议两边各15次，休息10秒，不要过量了，量力而行。三、竖直肌。硬拉就是一个练习竖直肌很好的动作，动作要点。一、弯曲膝盖，身体前倾，杠铃位于整个脚掌中部正上方，如果离杆较远会容易倾倒。二、始终让你的背部保持挺直，头部向上抬起，使其免于承受过度的压力，如果你的背部弓起很有可能受伤。三、从腿部力量开始提起杠铃，只要拉到身体竖直并锁定就好，尽量不要后倾，因为在背部后倾的时候，整个动作就变得不稳定，很容易造成腰部受伤，腰间盘突出。四、在抱下杠铃的过程中，弯曲你的膝盖，上身前倾，不要强行要求自己杠铃触地。最后，如果你想要练腹肌，一定不要去迷恋什么一个星期、两个星期就可以练出8块腹肌的方法，或腹肌练习器的这种所谓的方法，或腹肌练习器都是噱头，并没有什么用处。练腹肌最好的方法，归根到底还是练。如果你每天都按照以上动作的顺序依次做下来，不偷懒，很快你就能达到自己想要的身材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